什么 Lucy？ 叫错名字了，刘老师。林志玲穿着泳装和大陆艺人黄渤在泳池里拍摄电影《铁达尼号》的经典桥段。这是2017年的大陆综艺节目，林志玲去客串了两集，但是通告费一直拿不到。林志玲一状告到法院，官司缠斗了4年，林志玲终于拿到了1700万的酬劳。从判决书就可以发现，原来大陆艺人的天价片酬是真的。林志玲上一集1.5小时的节目就要价850万台币，网友就说难怪官方要实施限娱令，否则明星瞒天开价，节目恐怕都要开不下去。东森娱乐中心在台北报道。